要开始夜潜嘞。我们的船在那边，天色渐暗，要去看海马啦。好啦，我今天穿的是长的鞋，因为要去30米，还要在底下做算术，然后看一下算术时间，再找个在船上是47秒啦，然后加30米，反正很期待30米的升级。好啦，回来再告诉你啦。No, I'm the one who's giving it up.
长一点。没有，比那个蛋。有。对啊，有长，有一米吧。差不多一米。看一下这个。看这个，这个是哪一个？这个是不听话的，调皮的。一直说这里痛那里痛，谁都没欺负他。对啊，我的脚蹼也痛，我的这里也痛。他的脚蹼不痛，他的脚痛啊。被脚蹼磨的。这个他在岸上拍了一拍一下。来来来啊！今天的第一潜结束啦，在底下算了个算术，在30米的时候，管比岸上要慢，而且好像不知道算对了，脑子不清楚的感觉，就想要快一点算出来。然后看到了鲨鱼在浅滩的地方，还有好多好多鱼，拍了好多图像，那些珊瑚很漂亮，然后拍到了很漂亮的照片。现在休息一下，等下还有第二期。好，太舒服了。外面人真太吵了。是啊。No place anymore. 你站五百是吧？坐在这里就可以吃了。可以拿来吃啊。嗯。我吃一点点吧。对啊，耗耗体力啊。对啊，我已经饿了。在船上吃东西，第一潜结束了，有一点饿。等一下还有第二潜，昨天吃一点吧，我好敢吃，我怕吐。昨天吐的很厉害。好吃的海鲜粉。嗯。还有最后一潜啦，在皮皮岛风景这么美，在休息，累呀、啊，怎么累？不累，坐在船头很舒服。快到了吧？快到了，我们就在这个玛雅。哦，这是玛雅。对，玛雅在玛雅杯这边潜水。玛雅叫你们说玛雅昆乐意思？玛雅是什么意思啊？它按照这个皮皮岛的一个以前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就是有以前很久的在这个岛上生活的那种玛雅人，不是？怎么说呢？就在海上生活的人啊，他们起的名字。对，他不是移民，他也不是泰国人啊。哦，他不是泰国人啊？对。那这一块不就是泰国吗？这是泰国啊。在泰国那个是很早很早的时候，当他们后来他们就泰国人他也有嘛，然后就他们没有身份证嘛，他们又不在这里，又到处走啊，到处去有岛的地方到处走啊，我不会忘记的，不会忘记。
些岩石底下钻了一下，还看到一大海龟，跟海龟合影了，好开心啊！最后一潜结束啦，现在在返程的路上。好不好玩？好玩，最后一潜还见到了海龟，还跟海龟照相啦，还钻了洞，就最好玩就钻洞。钻洞。钻洞。我钻的挺好的。不想批评啊。我钻的很好很好很好。很好玩，而且景色很美，不知道在水下。你还潜了几个潜点而已，还有好几个没有潜。哦，还有更美的，我去外面一点。那你怎么不带我去？玩不去啊。带我游过去吧。玩不去啊，游你自己游呗，我不游了，太远。然后我的教练居然没气了，对吧？哎呀。哎呀，我教练没气了，还烧我。他的气用完了，太阳太好了。我以为怎么用完呢？因为可怜你带你去追海龟去了啊，他已经快用完了，还看到了海龟，然后就去追海龟了，然后又把气给快用完，还给你拍照，对，还给我拍照呀，啊，是为了谁？好人，以后都来找他学，当然，一定的，开心开心，看看风景，我要吃饭啦，啊，你要吃饭了，对。